好，我这边再讲一个东西哦，就是我刚画的时候一直有个很犹豫的地方，就是它这边有一个圆，对，然后这边的距离是49，对，那我刚刚画的话就是它，我刚画的话它是只有到这边，对，那我现在就是要把这区块给它补起来，所以投影一下。好，这样子，那好这边挤出，13，对，好，这样看起来舒服多了，就这样子。好，以上。